大风吹，今天来吹什么呢？今天有粉丝朋友问我啊，小哥，上礼拜我们谈了这个第一轮股票，南亚科今天又涨停板哦。好，其实我觉得就像我上次跟他讲，其实整个资金基本上都是在 AI 相关的产业来做一个轮动嘛，从先前的 PCB 到现在的这个低润还是没有改变。但是呢，如果说你要问说，小哥，这个南亚科都已经涨上去了，都已经涨停板了，那还有没有什么可以来复制哦？其实我觉得你要知道，这一波的低润产业最主要是 DDR4的涨价之后，导致什么？价格大幅度往上做推升，然后低档的股票开始往上来做补涨嘛，公司转亏为盈嘛。所以像最近这个旺宏的部分啊，这个也传出来因为国际大厂要停产 MLC 的内的晶片所以导致呢，今年下半年可能会导致内的又开始出现价格大幅度的飞涨。所以我认为一样的故事可能在旺宏方面来做一个表现所以呢，投资朋友如果说你不知道该买什么股票，我觉得旺宏这档股票你要特别来注意。华冠投顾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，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。本节目资料仅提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，并自负投资风险。华冠投顾111金管投顾新字第015号。